嗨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又到了我们每周的弯评时间了。上个礼拜因为 CJA 线下活动的关系，我们割了一期，但是不要紧，这个礼拜我们就把它补回来吧。废话不多说，赶紧来看看本周又有哪些科技新鲜事儿吧。AMD yes， AMD yes， AMD yes， AMD yes。刚刚这一段话是我专门录下来备用的，以后 AMD 要是再发布什么特别牛逼的东西呢，我们干脆就直接放这一段算了，是吧？也不用去评什么了，毕竟千言万语不就汇成这一句话吗？这样多方便，多省事儿，是吧？那么你看，就像这一次呢， AMD 的 TR2 又给我们带来了不少的惊喜啊。32和64线程的旗舰 2990WX 已经完全的露出水面了，最高加速频率高达 4.2G， 64兆的3G 缓存，250瓦 TDP， 而它的价格则高达13999元。哎呀，不容易啊，这么多年来 AMD 也总算是有信心卖一个信仰价了，对吧？而且你花了这么多钱，不光是买一个本体啊，你看这个新版的包装盒，如果说上一代是小电视，是大屁股显示器的话，那么这一代就升级成了这个电竞宽屏了。包装内的这种棱角设计也是酷到没朋友啊，但是最重要的是，这是市面上性能最强的一颗 CPU。官方自曝墨屏下的 Cinebench 25得分可以达到5099分啊，而外媒还用液氮进行了极限超频，最终达到了 5.1G 的频率，25得分飙到了7618分，冠绝群雄。这个成绩甚至比之前英特尔的压缩机旗舰跑出的7344分还要高啊。从这样来看的话，这14000花的还真不赖哦。除了这个 2990WX 这个旗舰之外呢，24核的 2970WX， 还有16核的 2950X， 还有12核的 2920X 也相继得到了曝光啊。从首发价来看，也都是加量不加价。哎，你看我一开始说的什么来着？ AMD yes。那么2990WX 的视频你们想不想看呢？想看的扣个一，不想看的呢，右上角出去。其实应该兴奋的不光有 AMD 的粉丝啊，隔壁 N 卡的粉丝也是躁动不安了。最近贴吧里的网友曝光了 NV 新显卡的 PCB， 可以看出公版的 PCB 用了十相供电，采用8+6pin的接口，看来也不是什么省电的灯啊。但是最让我惊奇的是，这一次 NV 居然把 SLI 接口直接给砍掉了，换成了专业卡上的 NVLink 接口。相比 SLI 来说呢， NVLink 带宽大幅增加，甚至比 PCIe 3.0 的带宽还要大得多啊。理论上来说呢，它能给多卡互联带来更好的表现，但是有一个问题啊，我们来看一下 NVLink 桥接器的售价啊。NV 真的不考虑给这玩意儿降个价吗？另外一个问题是，这一张卡上只有一个 NVLink 接口，你看这1080Ti，如果你强行双四卡的话，至少还是可以跑分的，但是现在呢，最多双卡了。除了新卡的 PCB 之外呢， i64 还爆料了新卡的核心号，这个 GV104 不出意外的话就会用在80级的旗舰卡上了。同样还有一个 M 版，也就是移动版的 GV104 会用在笔记本上。不过我们注意到这里面还有一颗更加高端的 GV102 核心，也许就会成为之后的这个80Ti哦。那么从这样的定位来说的话呢，至少有一点是确定的，新卡性能应该是不会超过采用了 GV100 核心的泰坦 V 啦。即便是以后搭载了 GV102 核心的80Ti，也不一定会超过泰坦 V 啊。所以嘛，你们心里就应该有点逼数了吧。说实话，我不得不服 NV 的这个保密措施做的是太好了。到现在为止，网上这些爆料都还只是爆料而已，都没有实锤过啊。就连新卡的名字到底是1180还是2080都还没有确定下来呢，真正的干货都还是保密的，所以再等等呗，过个10天左右你们就知道答案了。上礼拜呢，全球最大的芯片代工厂台积电遭遇了病毒袭击，导致数座生产线停产，大量的晶圆报废啊。其中受影响的中科15厂负责的是7纳米芯片，因此外界估计苹果的 A12 处理器的生产线恐怕要受到一定的影响了。即将发布的新 iPhone 是有可能延期发货的啊。不过最糟的是，你知道台积电中的这个病毒是什么病毒吗？正是去年肆虐的永恒致蓝病毒的变种啊。但是都过去了这么长时间了，台积电怎么还会中病毒呢？原因居然是他们产线上的 Win7 电脑没有打上微软当时的安全补丁啊。哇，这个理由真的是太骚了，简直要笑死我了。
受病毒事件的影响呢，台积电的第三季度营收预计会减少3%。你看，一个病毒就烧掉了几亿元啊，这个影响真的不小啊。其实冷静的想一想，好像也没啥毛病。像台积电这样的代工厂，天天轮班倒的，常年不停机，也是很正常的一件事啊。但是真正值得我们去思考的是，国内许多的政企机构，许多的国企，他们甚至都还没用上 Win7 的电脑呢。那么他们很多也是像台积电一样，不会那么频繁的去更新系统，打上安全补丁的。那么又有多少的国企政企的电脑仍然处在危险之中呢？想想就觉得可怕呀。那么观众朋友们，你平时在使用电脑的过程中会注意系统更新吗？发出你的答案，让我看到你的态度。这个魅族16呢，终于是官方发布了。虽然发布之前呢，我们都知道差不多了，什么845啊，屏下指纹，无刘海全面屏，对吧？还有什么热管散热，虽然是挺牛逼的，但是友商们也都不是吃素的呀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我是当作看演唱会的心态去的北京，结果演唱会没看成，16本身却差点没把我吓死啊！一台845的手机，2698元起，比小米8还便宜1块钱。哎呀，我看黄章这一次真的是豁出去了啊，魅族这一次真的是拼了老命了，对吧？和我们抱有差不多想法的还有各位吃瓜群众嘛，你看这才过去了一天的时间，京东的预订量已经50多万人了，太恐怖了。如果你还在犹豫要不要加入这50多万大军的话呢，我们在发布会当天就已经拿到了这一部18年最香的旗舰手机了。在正式发售之前，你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视频了，相信也可以帮到你们的。这边的魅族在走三星的无刘海路线，对吧？而那边的谷歌亲儿子 Pixel 3 XL 却在作死的路上越走越远了。最近 Pixel 的真机谍照陆续曝光了，讲实话，这个大概是18年我见过的最丑的手机之一了，有刘海也有下巴，实在不知道谷歌的设计师们在想些什么啊。不过 Pixel 3的这个圆角矩形的刘海和安卓 P 最新的圆角矩形设计语言倒是挺搭配的，这算不算一个优点呢？你看看啊，手机圈里其实已经有很多人对于刘海屏表达过不满了。比如说两家国际大厂，对吧？还有两个胖子啊！但是观众朋友们，你们对于刘海屏是不是真的完全不能接受呢？还是说只要价格合适、产品合理，还是会考虑的呢？我想听听你们的看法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弯屏的全部内容了。我看很多的观众朋友想要我们的神机复出啊，那么趁着最近硬件价格的不断走低呢，我们也在策划着新一期的神机，但是什么时候会出这个视频呢，就由不得你们了，随缘啊，随缘。对了，也别忘了去看一下我们的极客湾数码港，最近我们的数码港里的产品线是越来越充实啊。之前我们已经敲定了炫龙和神舟，对吧？现在呢，我们还带来了海霸1050显卡的游戏本，最低只要3499元，让你尝到真正的实惠啊。海霸这个牌子你们可能不了解啊，但是你们可以理解为微星模具的神舟，它完全是和微星相同的代工，完全相同的模具，只是没有贴微星的标，所以说呢价格便宜了很多。如果你是预算比较低的苦逼学生党、苦逼搬砖党呢，完全可以考虑一下哦。当然还有4000-5000价位的炫龙 DDR、6000-7000价位的 KP2， 还有神舟 Z7， 以及 Surface MateBook， 还有我们搞来了超高性价比的 MagicBook 锐龙版，这个我们也弄到了。这些商务本也都可以在我们的极客湾数码港里买到哦，价格实惠，还不赶紧来店里看一看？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啦！也别忘了关注我和飘哥的个人微博，我们的各种见解会定期分享给大家。